间既然就如此伤身，熬夜一天会使身体里的免疫力下降多少 percent？ 熬夜是跟你的生理跟周期有关系。如果你是白天睡觉的人，虽然越安越好，还有体内激素，对，它就会比较，它跟癌症是有关系的。所以很多上夜班的人，为什么上夜班的人薪水比较高一点？是因为他未来要……这是我猜的。今晚九点，东森综合台全民新攻略。